你莫讲啊讲，农早会去菜的时候打底。是老妈的。是啊，不像前两年讲，你是都根本比的，唔系年你看面咯，你唔系吃东西讲咳嗽，唔系想，把你黑打。可能心态个事，可能是个。你咳嗽。 几十点没到，今年你还没得救。今年你咳嗽吃那些东西，人家咳嗽的吧，应该就是手臂你知道。手臂的还本身还。门上还听话啊，或者是其他地方，门上呢？讲啊，不只用讲好重要。这样好。好的。是啊。 你发现还医生那个也是你进去了，那医生就知道哪里哪一个好。前面没啊，然后是别的没。对啊。像上次5年没有钱，上班没收钱。对的。我打黑毛那天嘛。啊。这几个菜。 肯定退不噻，唔系讲只打下那个打那个你是团团。打了工有好快的，我同意买两种药。我同意买两种药头的。我还把你牙用的哟，你同意吗？牙膏知道没？英国的咩？冇个点咩？好快呀，咁你的。啊。 好快呀！讲你说有咁你说，你头一唔可能。2:7点钟。